会看场地情形，那我们还会不会在续办，要不要看一下？好，我想我跟副市长哦，刚好我们都是算是职业运动的球迷啦。那其实我们对于棒球场，我们其实从上任的第一天，我们的期待就是希望说能够把棒球场，我们也知道缺失非常的多，但我们也还是希望说能够看看是不是缺失有办法来得及改善，然后赶得上国际赛事。但是越看就心里面越慌，为什么？因为其实看到不管是这样子一个土壤的状况，或者是说看到我们现场还有这么多的缺失，其实还需要去做改善的时候，其实真的对于我们两个来说，我们都希望的是第一个赶快厘清真相，到底为什么新竹市棒球场会存在着。因为我们本来想说开挖，就不是挖到大秘宝，是挖到废弃物，这也是让我们觉得很奇怪的地方。那我们非常希望厘清的就是第一个，到底这一些的权利责任到底是归属应该是如何。因为如果新竹市政府未来真的要面临到违约的诉讼，因为毕竟已经点交给龙来了，我们如果点交的球场是一个不合格球场，那其实新竹市政府是否未来会被龙来去做球场的这个动作？因为点交完之后，这个球场实际上是无法营运，也没有任何的收入，那这对于龙来来说是不是一种他们认为我们新竹市政府其实是有违约的状况，所以未来可能会面临到诉讼的问题。那当然我们就必须为了要在新竹市政府这个立场上，我们必须要对于这些厂商在过程当中是否有偷工减料，甚至在这个废弃物的填充上是不是有这个问题，我们都必须要尽速的来厘清，以确保我们未来新竹市政府在面临到诉讼的时候，我们能够知道这个目前过程当中到底真相是什么，我们才有办法面对这些诉讼。再来就是其实现在目前呢，检方检调也已经立案调查，所以我们目前新竹市政府我们也全力配合检调在调阅资料。那在调阅资料的过程当中，确实我们也发现了有许多很疑惑的问题点。那当然不管说是不是真的有所谓的人谋不张放水，甚至是大家所说的可能是一个弊案，我想在这过程里面都有待我们尽速的跟检调来互相配合来做厘清。因为大家刚刚可以看得到，如果说这一些土壤的这个填充已经明显和违约，不符合土壤的级配，那为什么在这层层的保护关卡当中，不管是在监造的部分，在合约的，因为其实我们说真的连统包的计划书跟最后签的合约都有很大的落差。本来统包计划书对于土壤的要求是更加严谨更加高的，但是到签约的设计图上又有了放水，那设计图已经放水了，结果最后拿到的食品还竟然有电线跟砖头，这实在是让人非常瞠目结舌的事情。所以我相信这一些事情都是有待检调来厘清背后到底是不是有这个问题。那当然检调已经立案调查的这个调阅的东西，我们就不适合在这里跟大家做公布，毕竟侦查不公开。可是我还是必须要强调，我们真的在看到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们说真的我们觉得非常的痛心。那尤其是刚刚竟然在记者会的途中听到了我们昨天挖到的电线竟然被拔走，现场直接灭阵。我们昨天是白天去挖的，然后竟然可以在晚，就是下午傍晚到晚上的时间，竟然可以去把这个电线就是直接去做排除。那好险我们其实全程都有影片收证，都有记录下来。所以我也呼吁，如果说这中间有真的有一些工程上的问题，也呼吁哦，这个公司还是要勇敢的面对，不应该要采用这种所谓的疑似像灭证的方式去面对这样子的一个事情，毕竟这也是一个社会瞩目的案件了。好，谢谢。我想目前的这个状态的话，其实我们还是先跟龙来先厘清我们目前的一些责任关系。就如同刚刚我在记者会所说的，我和副市长我们在这一个礼拜以来，其实我们在检视的是我们复杂的合约关系，因为包含像是我们跟龙来，或者是我们跟聚家、跟爱益康、教育处、公务处，其实这个合约关系是真的很复杂。所以我们现在目前厘清好合约关系，以及厘清好我们对于龙来的责任之后，我们会尽速来了解为后续的一个法律诉讼到底会是什么样的情况。那我也必须坦诚，这部分副市长比我专业的多，所以我也是拜托他说，帮我们把这个整个合约的关系跟责任把它厘清清楚。那会要求厂商改善或者是启动相关的验收吗？我们目前还是朝向着要求厂商要尽速将缺失改善的这个方向去走。那前市府的团队目前也确实有提出，就是追加预算哦，就是在12亿以外再继续追加预算的这一个计划。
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全面性的一个了解整个我们棒球场到底还有多少要改善，多少要做。那甚至说，如果真的厂商这个罪嫌重大、违约的事实重大的情况之下，是否还要继续用同一家厂商继续来追加这个预算？我想这些都是我们目前亟待厘清的事情。但是我想今天是主要先针对许多球迷们非常期待的 WBC 的比赛没有办法在新竹举办，我觉得我们有必要将这些事实严重的问题来让大家知道。那这也是市府未来绝对会担起新竹市棒球场后续的这一些，不管是改善也好，或者是后续的这些诉讼也好，新的市府团队一定会一肩扛起所有的这些后续的这些工作。那另外就是说，我们送检调的这些资料里面有没有包括前市府的官员？就失职的工作，失职的事务人员。我想目前呢，我们今天会先准备好要准备呈送检调的部分，主要是在厂商这一个部分，在交付的球场的内部明显违反我们的合约设计图的土壤级配的这个施作过程，有非常重大的偷工减料的这个罪嫌。那这个部分我们会来做移送。那至于说刚刚有提到的是新竹市政府之前的这一些承办的这些我们讲说官员也好，这个部分的话目前是减调已经立案在调查，那也确实跟我们新竹市政府有开始调阅资料。我想因为检调也有特别提到，就是这个调阅的资料或者是到底调了哪些，这些都是比较不适合对外公开的。那所以我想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就静待检调的厘清这样子。那我们这边主要是会针对厂商的偷工减料的事实，这个部分会提出向检调主动来提出相关的证据。被移走灭证，我们有报警吗？因为我刚刚是在直播的当中收到这个讯息哦，我也非常的惊慌。那因为等一下我还有一些公务的行程，我可能公务行程结束之后，我会到现场来了解一下整个的状况。那当然，我相信在这个情况之下，其实球场都有监视器，好，所以到底是谁去不管是在暗夜当中把电线移除，我相信在监视器的这个画面上可能都可以调阅得出来哦。所以我希望说还是回归到正常的情况，因为如果说今天电线在一个晚上内被抽走的话，那我觉得代表的意思是它本来就不应该出现在土壤当中，才会那么快的被移走。如果今天这个电线是应该出现在土壤里面的话，那我想厂商应该要大大方方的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个电线在这里，而不是急急忙忙的把它移开哦。所以这个我想已经是令我非常瞠目结舌的一个状况。等一下我公务行程结束之后，我会立刻去处理。那接下来我们会这样子大面积的开挖，去了解草皮底下的一些集配的内容吗？我想这个部分还是会跟龙来公司，因为毕竟现在已经点交给龙来公司了，那我相信这个还是要尊重就是场地的目前点交给他，那我相信还是要尊重我们的龙来的一个想法。那因为先前我们之所以会开挖，主要的原因并不是说好像是要开挖大秘宝啦，其实我们一开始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要把土壤采样之后去化验，然后让 MLB 确认这个土壤的这个级配是符合比赛的需求，所以当时挖其实是这个原因，那也获得龙来公司的同意。那如果说今天是真的有这个所谓的废弃物充填的疑虑的话，要大面积开挖，我相信这个可能就是要跟龙来做讨论，或者是真的检调立案调查认为有必要，那我相信大面积的开挖，或者是像刚刚场务人员专业提到的是说挖到排水层，可能更能够清楚的厘清到底有什么样的问题。因为我们在开挖的时候，其实我们在挖土壤取样，我们是随机的取样，所以左外野右外野其实都有取，那到底要不要大面积开挖，我觉得这个问题可能新竹市政府目前我想我们是没有这个权责去做这个动作，所以还是要仰赖就是说跟龙来的沟通，或者是检调这边的决定。如果检调今天要开挖应该就可以吧，这个要问你专业，这个我比较不知道。如果调查证据有部分的话，检察官这边会安排，那我们后续都会配合家属这边的安排。对，就是如果真的他们觉得证据充分到他们需要做这个大面积开挖的话，我想这是检调他们的一个权责吧。 对，好，谢谢。今年就是还有终止的赛季，然后这部分有办法举办吗？好，其实我想这个部分如果土壤的这个规定是不符合级配，那我想我这边然后我先提说新竹市政府，我们未来对于这个球场我会
以我们在这个我们讲职业运动上，我们还是会寻找领域的产护专家来协助我们去做修改、去做调整。因为我觉得在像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投标之前其实产护是有找顾问的，但是顾问也告诉是说，其实他们在开始施工之后都没有找过他们。那我觉得在这一间整个事情上面来讲的话，我觉得要相信专业。所以未来我新竹市的棒球场，我们会聘请专业的产物顾问，然后实际上由棒球场的这个建造的经验跟建造的经验来协助新竹市政府在这个部分能够让新竹市棒球场可以修缮到一定程度。那我目标是希望还是能够让这12亿的棒球场，现在还可能还要再追加啦，那目前是说先追加3000万，但是这个部分还目前还没有确定说后面还需要多少的预算，因为追加3000万的部分其实并不是我们这一次我们新的市府团队决定的。那我希望是未来可以尽速的来改善，那在改善之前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场务的专业的团队先建立起来，才不会再发生先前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重启还没有时间表就对了，这个赛目前我们光是说先把整个球场的这个土壤的级配符合规定这件事情先厘清，以及我们刚刚所看到就是目前我们的市府的公务处列出来的152项缺失也需要一一的查核。那确实我跟副市长上任10天的时间，我们确实还需要一些时间来把每一项缺失到底需要多少时间来改善，需要多少预算，以及这些缺失如何让场务专家来协助确保这一次的修改的计划是真的能够让这个球场是可以用的，甚至可以打比赛的。我们确实都坦诚是需要一些时间来做整个全盘的规划，我们并没有办法现在去承诺，但是国际赛事在这个3月的热身赛是确定无法举办的。了解一下我们点交给龙来是什么时候？是改善之后进行一定点交？没有，之前啊，点交是之前点交的，对，之前去年赛季，对啊，因为 OT 啊。对，确定的点交时间的部分，我们可以再将这个时间表写给大家知道，我们会后可以在新闻框上面再跟大家说明。但是确定的状况是这个赛前点交，那目前的话，所以为什么我们其实会说我们会有面临到这个违约诉讼的一个疑虑，球场的疑虑，主要也是因为一个点交的球场却不能使用，其实是有责任的。好，那当然我们也希望在协调跟龙来能够友善的沟通与协调之下，我们能够避开这样的风险，但是确实这个部分是我们现在目前有掌握到有机会可能需要去预防的一个状况。